事态越来越严重。嗯，我得赶快弄清楚昨天到底发生哪些莫名其妙的事，好赶快阻止这些消息继续蔓延，不然阿威看到这些事他一定会很生气。你被封为山猪侠侣，他一定会觉得很 low 哦。你搞错重点了，我何准还带着一个女生到处胡闹，你猜他会怎么想啊？糟糕，他会觉得我没人要才跟你跑来跑去。哎，还在耍笨啊。艾薇一定会误会我们之间有什么关系。我才不会跟你有任何关系呢。所以我们得赶快找回昨天遗忘的记忆。我只记得我们好像在酒吧喝酒，接下来就没有印象了。连喝酒前的事情都忘了，你酒量还真差。哼，我跟他交往，我们这么相爱，当然就混交了。不好意思，不会结婚，为什么突然间忘了？不要这样，结婚我不要。一起喝吧，忘记情伤最好的方法就是喝酒。一起喝，一醉几千愁。你跟唐艾薇吵架了吗？哼，跟你一样被甩了。谁跟你一样啊？你跟唐艾薇是过去式，我跟以翔还是现在进行时。哼，你清醒点吧，所有分手理由都是假，你被甩才是真的。干杯。干杯！干杯！好的！来，喝吧！干杯！哦！